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想要做出一手好菜，选择好的锅具，可说让现代妇女伤透脑筋。而量贩店业者在母亲节前夕，针对国内外十二大品牌500只锅具进行促销，有的3件套锅具组可以6.3折就可带回家。就说妈妈她可以觉得今天做家事或者煮菜给家人是一种享受，不是一个就是不舒服的感觉。所以这个如果能够让妈妈改变她原本做料理的这种不舒服的感觉，这样的锅子就可以卖得很好。尤其是我们在卖场，不管是像平底锅，像这个像汤锅的部分，像最近很流行的铸铁锅，这个铸铁锅的系列也造成大家很大的风潮。因为我透过铸铁锅炖煮的这个能力，我不只可以省瓦斯，我还可以让这个炖煮出来的东西它很入味，而且吃起来就很棒。面对上百款的锅具该如何做挑选，这回邀请到2位知名主厨教妈咪利用不粘锅烹调健康料理。不管是利用当季的透抽还是带皮的鸡腿肉，通通都能利用锅子的特性，不用加油就能烹调出色香味俱全的家常菜。当然希望我可以少油少烟，然后可以少这个就是不营养的东西。所以当妈妈她开始希望可以在做健康料理的时候，锅子的选择就很重要。所以我们发现妈妈会特别在乎这个锅子它的品牌，她会信任这个品牌，然后她会看到这个品牌她用的这个涂层，她用的这个材质是不是符合健康概念的，她是不是能够透过它的加热原理让我的烹煮时间变少，然后让我在这个煮菜不止很好吃，它可以很有效率。在妈咪的心目中，质量轻、好清洗、兼备轻松料理又不会挥发出毒性，都是挑选锅具的最高原则。主厨认为，目前市面上半数的厨具都具备这样的条件，妈咪们不妨依照料理的功能性来进行挑选。记者刘德瑜采访报道。中嘉有线电视，熊精彩。